白蟹缸2.0第22天，咱缸里的海胆可以宣布是全部灭绝了，而且罪魁祸首我也发现了，就是海星干的。你看这个海星还在海胆上趴着，它的嘴上这块白白的，就是海胆的嘴。怎么说呢？它就是嘴对嘴儿，把海胆里面的肉给吃干净了。别看海胆是一身尖刺，但是碰上海星这种狗皮膏药也是没有办法。你看这只海星，它就正在行凶。我们拿起来看一下啊。我拿起来一瞬间，它就把触手缩回去了，但是还可以看到，它们确实是在嘴对嘴。这个海星肚子里的这些肠子吐出来，伸到海胆的内部去，把这个海胆吃干净了。被吃完的海胆就只剩下一个壳了。这俩抓的时候明明都挨得很近，看来是这些海胆吸引了这些海星过来。我给他们一起打包回来，也算是成全了这些海星了。只是可怜了这些海胆，只剩壳了。不过它这个壳还是挺好看的，网上还有专门卖的，都是漂白过的，咱这都是原色的。在缸里再泡一段时间，我就拿出来刷一刷，当工艺品收藏。虽然百蟹缸里的海星已经挪出来了90%，但还是有10几只在里面的。加上这2天他们在里面不停的吃海胆，这个水质有点顶不住了。你看这个羊绒棉都已经脏的不行了。我个人呢，平时是没有什么洗棉的习惯的，因为羊绒棉比较便宜，一大包250克也就7块9毛钱，所以用脏了我会直接换新的。今儿就把里面的棉给它换一下，这一大包棉给我这个缸用的话，也能用好几次。大家如果缸不大的话，一包用个半年不成问题。养鱼缺锅里面的可以看一下小黄车。上次去赶海，除了抓回来很多海星，还有一些花盖蟹。不过这家伙比较能躲，平时都在这个礁石里躲着，就导致我拍它们很困难，想找一个正面镜头都很难找。有时候想找它们了，只能搬开石头一块一块的去找。你像这块石头下面就有一个小的花盖蟹，它平时伸着钳子，都是战斗欲望非常强烈的一种螃蟹。这次去黄岛还收获了一种花的螃蟹，你看这个石头下面这个小小的，这应该是一只平背鳍，但它贝壳的颜色是黑白相间的，还挺漂亮。前几天因为海星比较多，所以咱缸里一直保持一个满潮的状态运行。今儿把缸调成退潮模式，明天把底滤缸的这一缸水全部换成新的，因为毕竟开缸20多天了，还一次水都没换过，长期不换水，水质会有恶化的。把水位退下来以后，这些小螃蟹也可以跑到咱的沙滩上去玩耍一下。咱们的小狗和牛角状态也很好，不用担心，都活得蛮好的。昨天喂过食了，今天就不再给它喂了。这次我把石头围起来以后，退潮以后沙滩的面积就比较大了。你看退潮的速度比较快，这里还搁浅了一只海星，咱帮帮它，给它丢到水里去。最近缸里的梭子蟹比较少了，所以说咱的寄居蟹的数量一直保持得还不错，没有什么大规模的减员。我去赶海经常抓不到东西，被大家所嘲笑。可其实你们想一想，很矛盾的。我去赶海是为了抓一些小的生物，但是人家真正去赶海呢，是为了抓一些吃的生物。我是为了养，人家是为了吃。我真抓一些大的螃蟹回来吧，咱缸里还养不了。我抓一些小的螃蟹回来呢，你们又嫌我菜。当然我不否认，确实有点菜。这几天尝试了一下，从网上购买一些稀奇古怪的小生物，花了我不少的银子。可结果大家也知道，狮子鱼250没了，蓝环章鱼200又没了，还没算运费呢。所以大家在评论区也真诚的建议我多去买一些青岛本地的生物去养。那说真的，青岛本地的生物，如果我靠买的话，我去码头上或者去海鲜市场买，不比我去赶海抓的多得多吗？有道理。所以咱明天就去趟码头吧。买生物不是关键，关键是咱赶着人家上船的时候，上码头的垃圾堆里去捡一捡人家不要的小生物，就是全是我们需要的。就比如上次我们去黄岛，就只收获了一只强壮紧握蟹，那玩意儿我看了都是在深海里的，就是50米水深，海边正常根本就抓不到的。怪不得我们这么多次都没有抓到，就算上次我抓回来那个，也是人家船上打回来不要，丢到岸边才让我捡到的。所以真想捡点稀奇古怪的东西的话，我觉得还得去码头。指望赶海的话，抓的东西咱都已经基本能抓的都抓到了。或者你们还有什么推荐想养的东西，也可以告诉我，我去研究研究。你看我这2条小河豚，蓝色的眼睛还是蛮漂亮的吧？我觉得是可以再找2只狗头的，就是各种品种的狗头。咱上次去红岛抓回来的这个大眼蟹活得也很好，它之前的生活环境是在泥滩里，没想到在这沙地里也活了这么长时间，而且状态没有什么问题，也正常吃食。它这2个眼睛伸得特别长，就看起来特别萌，特别好看，只是数量太少了，就这1只。现在潮水退下来了，原来在石头尖上的这些寄居蟹也开始往水里去爬，看它的样子就真的像是一只蜗牛背着重重的壳，一步一步往下爬。不得不说它的小爪子抓地力还是蛮强的，我都担心它扑通掉水里，没想到还是一步一步的走下来了。缸里的滩涂鱼也就受着最早的1只了，也是咱缸里很早之前就在那个3-5方缸里养的那一只。最近抓的那一批8-9只都没了，有人说是螃蟹吃了，也有人说是狮子鱼吃了，总之是没了，也不知道是谁干的，反正就剩这一个大的了。缸里这个沙滩固定的工作，除了本身水土流失以外，这些螃蟹也是很大的威胁，它们就一直在这边
角缝里打洞，导致沙滩的沙子流到缸里去。我拿这些海胆的壳给它堆到沙子里，也能起到一个固沙的作用。把这所有的海胆壳都给它围上了，看上去效果还不错，就像一个水坝一样。再把缸里的沙子给它掏出来放上，又把沙滩给它加高了一下，希望能挺得住吧。但是肉眼可见的，这沙子在流失。